好，第二场哈、哦、打第三个成就，然后第三个成就呢，我们先走到这里，对吧？就是这样，走到这里之后，然后用第一招戳，好。好，再来走到这里，面见血龙。然后呢，再往回走，走到这里。然后我记得是用第一招打他。然后再补充攻击打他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边就再休息一回合。好，直接过去飞刺。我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可以连斩，然后再放面剑血龙。面血剑龙还是面剑血龙？对，面剑血龙。好，就这样结束。定不辱命，这样我画几回合啊？我这样说是，其实第二个打法会直接上成就啊？好像是哎、欸，哈哈。所以说，我这个打法基本上就可以一次三成就了、啊。那之前的打法，应该说之前打法是一定要打两次，因为之前有一个是两回合内通关，基本上，我第一基本上两回合通关是可以的 啊，只是要多花两场战斗。然后这个影片的主要介绍就是这三个成就一次三成就了。OK， 就这样。